重庆人，普通话水平那是相当优秀的。我和你说，我的普通话也很超标准。真的吗？嗯，那要不要来 battle 一下？可以啊。当当当，你先来。牛郎，恋牛娘，牛娘恋牛郎，牛郎年年念牛娘，牛娘年年念牛郎，郎念娘来娘念郎。还挺不错的，真的啊，在我这里已经很厉害了，真的。听我念完就知道，牛郎念牛娘，哎，牛娘念牛郎。我们还是多喝热水吧。好。哇，这也太烫嘴了吧！不是美好的夏天，也不是夏天很完美，而是我们一起开启完美的夏天毕业旅行吧。你以为这就结束了？牛郎念牛郎，念牛娘，牛娘念牛郎。